我目前因为我们成立了高通量的实验分析核心设施，那我目前是担任主任的位置。那所以刚我想最后一个讲那个苏医师在谈到的基因检测这一块哈，所以大概我就不用再多介绍，因为我们就是在基因检测从我们讲刚刚也提到说从 DNA 到 RNA 到蛋白质这一块哈，因为我们的核心设施因为从我们谈到的就是从表观基因体学一直到基因体学一直到蛋白质体学这三个大型的平台里面的高通量实验，目前我们的核心设施都具备，但是因为我们一直很少 focus 在这个基因就是在胚胎检测这一块，我们通常都在做癌症基因检测。那我想很高兴，因为今天有中医师也有西医师在这边。那我想，你们今天因为听了一个下午的，一定有很多好奇想要问的问题，那都可以自由的发问，那尽可能的不要把问题带回家，或者是了解现在目前的这些技术里面的一些瓶颈，或者是能够带来的好处的部分。好，那我们在这边我就不再多说，那请大家有问题的话，随时可以举手。谢谢朱教授。取出来的卵是空的，有没有办法靠中医调养？这个答案其实以我来讲的话，我们不是我们卖瓜说瓜甜了哈，它是真的是有效，但是呢没办法急，真的是这样，一急呢，就刚我刚刚说的，然后感觉上不错，去不到。那因为我们在调的时候，除了这个卵之外啊，因为其实现在的那个我们的妇科技术各方面荷尔蒙什么，你会发现这个卵可以被什么，被控制的还不错。可是当你放进来的时候，你的什么，你的子宫跟这个受精卵这个部分的一个什么，一个 contact 就是一个连接，包括我们的什么血气啊这方面，甚至它就这个叫什么藏进去了。可是呢，血气就好像一个隧道。一个 tunnel 是吧？那它进来了以后，你要有一个什么？一个亮点，让它继续前进之外，旁边的空气啊这些要进来，不然就像雪隧一样，进来以后前面是塌的，它就会什么？没有办法生存。所以妈妈的这个身体这个本质，在我们在调卵的时候，妈妈的身体会什么？相对会被这个子宫内膜会被养好。那有的时候呢，子宫内膜在养好，我们在测试的时候，并不是只有看它的什么。看我们的这个超音波，甚至会看它的什么，我们的脉拔检之外，还有你要量基础体温，但是不是在荷尔蒙使用下，因为荷尔蒙使用下它就是一个假象。所以当你在使用我们的中医在调的时候，你需要一点耐心，尤其年纪越大的这个部分。还有就是说，你呢，除了我们刚刚说的这个中药之外，你的心情要放轻松一点。很重要，好不好？比如说很急，每天这样子这个部分我是觉得你的睡眠还有适当的运动加下来，然后再配合，就是说，因为你可能有其他客观原因，你像说试管，或者是说你的先生的关系什么的，那这个卵就要把它什么培养得好。我常常说我们的卵有的时候就像那个年纪小轻一点，然后卵又漂亮的，就像那个葡萄啦，巨峰葡萄，有没有？很大，然后布灵布灵的，然后要发亮，对不对？然后还有里面还有细胞，有那个籽这样。然后年纪稍微大一点，就好像是卵就稍微有点脱水，但是它还是卵。所以我们在中医在调的时候，跟它那个补风吹气还要给它空气阳光水，它好像还会再怎么，这个是不是要变漂亮？所以我们中医比较注重就是你的品质啦，就是你可能不多颗，可是你的品质是好的。你就有时候跟病人讲说，你要缓酒啊，缓叫什么？就是辣椒，那个辣椒有时候感觉上好多颗，可是都不辣，品质不好。
可是如果辣的，一颗就可以让你什么，就整个那一碗都很辣。所以这个品质，这个辣以辣椒来讲，这个是好的。那以我们的软来讲，就是说你的品质好的时候，你会发现它的这个幅度啊，它的大小，它的这个里面的核这些都是好的，也可以让你什么，给它怀孕的。就像我一个病人，他年纪不大，大概是39岁这样，然后呢也是工作压力，是做了国际公司的一个行销的那个嘛，然后他要出国啦，然后做一些教育，所以他的脑筋也是常常很忙的这样。然后他也很有耐心的，他不让他调了8个月这样。然后呢，因为他前面已经做了3次4本都没成，那这次呢，所以有时候出国就没来，但是呢，也是都有想到就有来调，算一算至少8个月这样。然后呢去做，后来呢再去做试管的时候，那个医生跟他讲说，哎，医生嘛，各方面验血都还不错嘞，那我们做人工看看啊。哦，他就想说做试管都没成，能做人工，不知道能不能成。结果一做下去，你知道几胞胎？3胞胎。那3胞胎呢？那个专门检胎的那个什么科医师嘛，科医师说3胞胎，因为他问我说，这3胞胎可不可以不要检胎啦？那因为他的主治医师就交给科医师，那科医师说要检胎，因为你头一胎这样。那我说，那我们谈个条件好不好？3个月再来检好不好？3个月之后整个稳定一点再来检这样，说不定中间就会有就自己弱势的就会什么萎缩也不一定这样。结果呢，到3个半夜去，整个发现这3个都很正常，而且生长都差不多大，都很正常。结果呢，科医师说还是不行，还是要检一个，然后就发现他是2个女的，1个男的，他刚好2个女的在外面，那男的在包在里面，所以针比较从外面进，所以就把一个检胎剪掉这样。可是已经3、4个月了，这2只就什么？就很 OK 这样。我本来要把那个照片这可爱照片弄一点给你们看，后来就怕说等一下你们还没生啊干嘛的刺激你的心情。那就很可爱。后来他到了大概8个半夜，中间还有安胎哦。他娃娃出来一个是4600，姐姐是4600还是4800，然后那个小的就是男生是大概4400。对，到他1岁之前都还没有这边乱爬什么的，都没有感冒过，这样。妈妈还会，因为我看起来很可爱，就有时候我就跟他妈妈讲，你发点那个赖给我啦，那个照片很可爱啊。就男的就很漂亮，男的很帅，就上来，女生呢就很漂亮，眼睛很大，这样。所以我就发现说，当你的品质养好的时候，你就刚刚呢，外公随便做，然后医生嘛，随便做个人工就可以什么。就可以给他这个部分给他 hold 住所以我们就我刚刚说，不是我们说卖瓜说花田来，就是这个意思啦，就是说你呢要花点耐心，把它养起来的时候，这个东西你的身体会给你一个什么正面的，而且是会这个恩泽会到你的小朋友，因为我常常跟妈妈讲，你在调的当中，你的小朋友，因为你生出来并不是玩具，你给他的身体，他要用什么？用一辈子，甚至要到他什么？整个这一辈子的，所以前面这个胎，你这个受精卵的时候，你就要把它养起来。当然我还有很多的故事，但是今天这个故事就讲到这里，让大家知道说有些东西呢，妈妈要什么，要有点坚持而且身体是可以经过调理，然后再发现我们的这个医师的那个西医的很多的技术，你就发现什么一次就把它生完。好，还有没有问题？我想要请问，就是说我的高温期都有上来，可是就是它的那个天数都5天左右降下来，那这样状况，那适合去西医直接去做人工吗？还是说还要继续开针？我觉得你的黄体期比较短，对不对？所以表示说你这个女性这一方面的这个雌激素可能稍微比较不足一点。可是我觉得很多东西还在一个东西，就是你的气血循环，所以我觉得你还在调一下。还有你要运动，你的那个肚子周围的脂肪太多，就会让它这个地方的受力点就是那个热传导比较差。所以针灸可以加强我这个中圈这块，如果是针灸的话，要可以针灸。巧妇难为无米之炊。除了针灸是当你气的一个活动跟带动那个药气，你还要什么？要吃药进来，但是还要什么？要吃对东西。你的淀粉吃太多了，对吧？这个不行，你要养卵，卵不能只有淀粉。那你的淀粉太高，你的胰岛素各方面会影响它的卵的品质。
所以你现在去做，可能就头刚回血，回成。对。是单脚女工，然后是那个最后一个右边，对，右边的已经萎缩掉了，右边的萎缩是先天性的。你说你的卵巢右边萎缩，还是子宫？子宫单脚子宫，然后所以是左边才有那个，就是子宫是左边的椭圆形的那样，椭圆形一半而已。就是说还有跟输卵管跟卵巢中间就有一颗小息肉，然后医生是说比芝麻还要小颗的小息肉。对，然后卵巢功能是应该是 OK 的吧，因为好像是没有检验。你有没有量基础体温？基础体温都是高温期很短，高温期很短，对，几乎都就是上不太上去。了解。我的病人有一个，他是双脚子宫这样，然后呢，他孕还丰满这样，然后呢来的时候他也是已经做过一些检查，然后呢他问我说，我要不要去开刀把那个双脚变圆圆的这样子？那可是他说我不想开。那我就跟他说，那我们先调身体，你把你的卵先养好，那你的子宫有弹性的时候，因为你的娃娃并不是一下变大，是慢慢变大，那到一个程度它 hold 不住，它当然会掉下来。可是你是前面根本就没办法着床这样，所以调，然后我让他也顺便什么运动减肥这样子。开始哦，半年的时候刚好不知道什么事情，他要出国，所以就调了半年，然后呢他休息。然后2个月之后他又回来，我们又调，半年不到自己怀，那这个就是自己怀，而且是什么？就给他3个医生里面有2个医生都说要开刀的，那这个部分他就给他怀了。所以我是觉得你要2个方向，西医那边确定好一下是不是你的范围太小，可是我觉得你在调西医的这个看西医的当中，你就要开始要养卵，把你的这个卵的品质用好，因为到最后如果不行，要干嘛？你这个卵就磨碎，因为没办法达到你要怀孕的这个部分。大概3个月前是那个有持续的10几天的高温期，可是后来这2个月就是高温期都上不去，所以就是几天而已掉下来。所以我们刚刚提到跟你的工作的那个情况，对不对？有压力的情况，还有甚至于跟你是不是最近有常常在感冒啊、免疫力降低，这些都有关系。甚至你一吃药，你就发现，比如说吃感冒药或者抗生素，发现都不到掉，就在这里。你最近稍微情况好一点，它又开始上来，所以你会发现它是一个动态的平衡这样子。那我们再次谢谢卢医师。卢医师有讲到那个。